20，保质量不开机，这个也是保质量的哦。结束了 ，CPU 用过了，来准备看电脑。好，按下开机键小手，不按开机键4个0。放在上面呢，然后呢 ，CPU 上面好多锡没搞上去啊，这边是空的嘛，这边角全部是没吃上锡啊，没吃上锡平的。如果单板的电流好的话，那这个机器就凉凉了。电流走，他搞错方向了吧？哦，地拐，现在的问题它不在 CPU 上面哦，它在这个主板上面有问题啊。好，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质检，看看是不是 ALP 那个第3段。不是第3段吗？如果是第3段的话，扣上去它会抖一下，但现在不是。电源工作不正常导致的小抖，我们现在要解决小抖才能去装 CPU， 不解决小抖装不了 CPU 啊。哎，没有问题，哎，来了。好，这个老六短路，我们现在很明显能看得出来啊，这一个电感出现了短路，先把电源给它搞掉看一下。我们现在测一下，不是电源啊，不是电源。但这个有可能是硬盘爆了，你看硬盘这边，叫硬盘嘛，这个全爆了吧？这个。那我们现在把智库拿下来，智库拿下来之后，单板电流一定要对，单板电流不对不行啊。OK， 搞定。先看电流对不对，电流对了再去装。真把智库给吹爆了。好了，从刚才的那个电流来看的话，现在能不能批准开始把这些东西装回去了？好，装 CPU， 测试结束。好，然后智库运行内存什么东西都没装，我们现在只要看电流。好，准备看一下资料还在不在。哇，怪狗屎运。好，先看能不能进系统，能进系统的话就资料保住了。这怎么解释？我上一秒开机开的好好的，这一秒你看准备把它装起来，它不开了。再看一下单板呢？哎呦呦呦！哎呀，它不开了，而且现在还是小抖。乖，你在开玩笑喽 ？CPU 拿掉还是小抖吗？又短了吗？哎呦，又短了，这真的有点耍猴了，这个。好，跟 CPU 没关系啊。难道是他吗？真的是哦，那他怎么会刚才好了呢？他这个电容怎么又是半掉不掉了呢？那么一开始有没有可能是它就是一颗电容短路，上个老六上了神器了，然后导致这个电容高温错位了都？但是就是唯一没法理解的是什么呢？我们刚才把智库撬完之后，它正常了，然后能开机了，装屏的时候它又不开了，CPU 没装好。那这个机器一开始的问题就是电容短路啊，就是电容短路，它 CPU 也白撬了，我们智库也白撬了。这乖，智库又抖不到了。哎，我感觉他这机器在耍我。
好，再来看电钮。怎么又卡运行的声音呢？目前的问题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个电容不在了引起的吧？来补上它能不能开机？快！好，就是它了，就是它导致的智库不工作。OK， 然后我们现在再进行测试。哎，现在不要再小抖啊！再小抖的话，那就直接打它了。这怎么弄？现在怎么弄？这保存料保什么东西啊？辛辛苦苦修开机的，服了。重启就可以了。哎呀，被格式化了。那从目前的情况来看的话，被格式化的可能性达到了。我以为被格式化了。对啊，两个小朋友，应该就是小朋友的资料比较多啊。449140，449140。OK， 对的啊，对的。那么这个小朋友的这个照片、视频肯定全保住了。OK 了，OK 了。机器的最终的问题，它就是这颗电容短路，它就这个电容短路啊，搞死了，差点搞死了，差点把我给搞闷掉了啊。